失踪了，他失踪的地点是在美国洛杉矶的塞西尔酒店，而最后的影像是出现在这酒店的电梯的拍摄出来的监视器影像。但是呢，塞西尔酒店其实很有名哦，它有名在哪里？它有名在超自然现象非常的多，还有它更有名的是在一个黑色大礼花悬案，因为一个好莱坞女星就是在这个酒店被谋杀的。是立刚，这个案子到美国目前为止还是一个世纪悬案啊。那死者呢，就是这位伊丽莎白·肖特小姐哦。你看她长得非常的漂亮。对。那她死的时候其实才年仅22岁，非常的年轻哦。这么年轻哦。那她死的最后的这个前这个行踪呢，就是在这个塞西尔酒店的一楼酒吧。那据当时的这个目击者呢描述说，她当时在酒吧的时候是喝得有点醉醺醺的，然后呢，她出去了之后就再也没有人看过她的踪迹了。没想到呢，就在过几天之后，有一对母女，他们要买东西要回家的时候呢，就在一个那个废弃的空旷的地上呢，就看到了他的尸体。那为什么这个案件会这么的惊人呢？原来哦，就是这个伊丽莎白呢，她的死状非常的凄惨。除了她身上整个是体无完肤之外啊，我们来看一下这张照片啊。当时被她发现的时候呢，她很恐怖哦，是因为她的这个脸哦，被这个凶手哦，从这个耳朵，从嘴巴一度这样割割割割到这个耳朵这边，你的意思说从嘴角这边开始一直做了一个切割？没错，就是、这个、怎么这么残忍？这凶手的这个手法是非常的凶残哦。然后人家就说呢，当时看到他这个遗照哈、是说他这个样子啊，就像这个诡异小丑的微笑，所以他的这个样子就是说震惊了这个美国的社会。那另外一方面呢，这个凶手的手法哦，非常的凶残，还将他那个全身哦，这整个肢解，然后另外呢，还把他的脏器全部都给掏出来，这么残忍？对，所以这件案子可以说是轰动美国，在当时的这个社会哈，那而且呢，最令人这个为什么说她是黑色大礼花呢？因为这个伊丽莎白当时她的死的时候呢，她整个头发是这黑色乌黑的长发，呈现这个散乱的样子。人家说那个样子就像是散开的黑色大礼花，所以当时美国的媒体呢就帮她取了叫做“黑色大礼花”的悬案。当然，这个命案的发生之后呢，警方当然全力投入追查，找到凶手嘛哈。那当时他们锁定的就是这一位，这个叫做 George 一个外科医生。为什么他的嫌疑最大呢？对。因为呢，当时他跟伊丽莎白过从甚密，而且呢，人家认为说，当时他这个伊丽莎白，他的身上的这些被刀解哦，被这个肢解的这个手法，很像外科专业医生的这种专业的手法，所以呢，当时他们就锁定了这个旧吉。可是好景不长呢，这个旧吉在案发没多久呢，就因为他利用了一个什么合法堕胎的罪名哦，就潜逃到这个菲律宾。那当时呢，当然美国警方一方面他没有铁证，没有证明说他真的就是凶手，没办法证实。然后再来，他已经潜逃到菲律宾了，后来老死在海外，所以等于说这条线就断了。但是呢，还有另外一个值得注意的地方是说，这个他死后没有多久啊，美国警方就接到了一本从凶手，就是人家有怀疑说是凶手寄给他的一个通讯录啦哈。结果呢，这个通讯录呢，就独独少了一页哦。就那个警方就针对了这个调查通讯录上面的人名，一一去打电话。然后没想到呢，前前后后就调查了，结果发现也没有人是跟这个案子可能就是有绝对的这个相关的关系啦哈。那这件案子后来美国调查了三年，美国警方调查了三年多，前前后后呢追查了3000多人哦，结果都没有办法有任何的铁证抓到这个真正的凶手。但是呢，还蛮特别的是说。就有很多的无聊分子哦，就还自己自首说我就是那个凶手。就后来大家追查之后呢，想成名，对，没想到是无聊的人真的太多，还想成名嘞。所以后来呢，这个案子呢，到目前为止还是世纪的一个悬案，黑色大礼花悬案。这个悬案主要发生的地点呢，就在塞西尔酒店了。其实呢，塞西尔酒店还不只有这个悬案未破，其实塞西尔酒店还牵扯到了有命案，还有包含了其他的悬案呢。我先讲塞西尔酒店，那我差点住进去、哦、有一年我到这个洛杉矶去演讲，差点住进去，结果我的朋友把我拉开、为什么？他是说这一家饭店千万不要住，他说有很多你想象不到的怪事、哦、原来饭店本身有些怪事、连美国当地人都知道、他先跟我讲一个故事，他说很多年前就有一个人，他杀了人以后他到住到塞西尔饭店，他在塞西尔饭店里面杀人，杀人完然后把那个女孩子装到箱子里面，然后涂上防腐剂，然后塞在床铺底下，居然4-5年没有人知道。什么、一个人被塞在床铺底下4-5年没人知道？到了最后是清理房间把他拉了出来以后变成叫做相思木乃伊，相思木乃伊。所以塞西尔饭店是一个非常奇怪的饭店。各位可以看，他从1962年的时候，一个人从上面跳下来，居然压死人。
好，还有一个塞西尔的那个总机小姐，她在她自己的员工的房间里面休息的时候突然被杀，然后到了今天都没有办法破案。那更可怕的是1985年，雷米斯他是塞西尔饭店的长期住客，他就运用了饭店然后当作什么，当作他行凶的地方。那他呢，这个人他非常厉害，总共他前前后后根据记录是他杀了14个人，但是他们说不可能哦，因为他的各种的不同的手法，他非常的聪明，他会用勒的勒的或者是用打的，所以每一次的刑案做法都不一 样。所以他有恶魔的追踪者，然后他又喜欢闯空门，他闯完空门的方式他就回到了什么塞西尔饭店去。嗯，就是说一般人不会想到凶手会住在饭店里面，对，他就是闯空门，然后夜暗的跟踪者，然后他跟踪的时候不管大人小孩，只要被他盯上的他都会杀。嗯，甚至于是把男的杀掉把小孩掳走，那他最后被那个逮到是因为他掳了一个小孩，然后刚刚好是放在他的指纹被采集到，然后被控啊超级谋杀。那虽然被判了死刑，他还在州立监狱代为执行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爱慕他的粉丝都写信给他。凶手还有那么多女性爱慕、哦、对，就是说很多人通通就是说喜欢他这个帅哥，他长得酷酷的。然后我的朋友跟我讲，他说这个人他只要看到任何人的讲话的话，他那种冷峻的哈，你只要女孩子看到他几乎都会喜欢他，他就酷酷的，嗯，然后讲话非常的冷静，然后非常的聪明。结果一个女作家哈，在1996年他们在狱中结婚，他截至目前为止他还在监狱里面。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比较重要的案子，就是1991年奥地利的杀人犯韦格住在塞西尔酒店5个星期，你晓不晓得他怎么杀人？他都不让你从大厅里面进入，都从防火梯，他叫你从防火梯上面上去，因为摄影机找不到，录像机也找不到，监视器也看不到。然后呢，他就在住了5个星期以内，他也杀了不少人，只要被他看上的，通通他都会把他给送进他的房间。他送进他房间以后，然后呢，他再从防火梯里面再把人丢到附近的公园，丢到附近的公园里面。就换句话说，大家都没有想到奥地利的杀人犯韦格他也住在塞西尔酒店。所以塞西尔酒店他的恐怖是大家通通说不出来，然而有那么多的案件证明这一家已经80多年的老饭店有多少的疑案悬案跟冤案，截至目前为止都没有破获。塞西尔酒店，你活着走进去不一定是活着走出来哟。神秘的塞西尔酒店，但是呢，在巴西有一个医院，有个孕妇怀孕38周了，进去生小孩了，但是医生却跟她说：“你没有生小孩哟，怎么会这样子呢？”我们休息一下，来揭秘。